提升音乐制作效率的几个 Cubase 操作技巧，你真的掌握了吗？右键空白处即会显示顶部工具栏。第一个鼠标样式有3个模式，默认第一种就是对象选择，可以选中音频事件；第二种可以移动调整内容大小；第三种可以通过拉伸改变音频速度。工具栏第二个选中多轨音频后可以一起挪动。第三个画笔工具可以画出新的事件。再下一个是删除工具，可以删除这些事件。接着是裁剪工具，它可以将音频分成多个。它有更方便的快捷键，就是 Alt 键，在对象选择模式下，按下 Alt 键即会变成剪刀样式，松开呢又会变回鼠标样式。下一个胶水工具，它可以将多个音频事件粘贴在一起。静音工具可以让音频事件不发声。那除了这些工具，小数字键盘也能带来调音台级别的音频处理能力。按回车播放，按0暂停，斜杠可以开启循环，星号可以开始录音，0暂停录音，加号减号可以控制光标的前进和后退，9宫格的数字可以让光标跳转到对应的标记轨上，按下小数点可以让光标回到最左侧的起始位置。这些小数字键盘的操作能大大提升录音混音时的效率。当然我们还可以点菜单栏的编辑，选择快捷键来自定义一些快捷键，让一些操作更加的高效。比如通过快捷键创建乐器轨，创建 FX 效果器轨，创建文件夹轨，快速调出通道界面做效果处理，快速打开音源的乐器界面挑选音色，框选需要导出的内容按快捷键 P， 左右定位器呢会自动定位，再按缩混快捷键即可导出音频。公众号英灵屋后台回复 Cubase 快捷键即可免费获取常用快捷键大全以及我个人自定义的快捷键预制文件。希望这些呢能对你有帮助，那我们下期视频再见。